大家好，我是公屋联会的秘书长郑强峰。今集咧公屋冷知识，同大家讲下租者自其屋的计划。在1997年咧，当时第一届特首董建华提出了三大的房屋政策，包括每年兴建不少于8.5万的公私型房屋单位。在2007年年底前咧，全港的70%家庭拥有自置居所。在2005嘅年底之前咧，公屋輪候時間縮短至平均3年。為了配合政府當時提出的自置居所目標，房委會在1998年初推出了租者自其屋的計劃，俾公屋的租户只需當時的市值大約3-4成的價錢咧，購買了居住的單位。其後因為金融的風暴，令香港的樓價下跌。當時的房屋及規劃地政局局長孫明揚，在2002年發表了房屋政策的聲明，俗稱孫九招，推出了多項的穩定樓市措施，當中終止了租置計劃。2005年嗰陣時，房委會推出了最後一期的計劃，不過咧，計劃仍然適用於現有的租置屋邨，現有的租户可以選擇購買租住的單位。租置計劃先後推出了6期。包括了39條屋邨同埋18.4万個單位，目前大約賣咗13.5万間到，佔大概比例70%多。喺計劃當中，而家居住嘅公屋單位業主可以享有特別嘅折扣優惠，俗稱樓價折上折。新嘅租户如果喺租約生效期前2年購買單位，就可以享有優惠，首年可以享有全額嘅特別折扣優惠。第二年就可以享有半額的特別折扣優惠，但是在第3年或者之後購買單位就不可以再有優惠了。值得留意的是，當時特首董建華表示，未來的10年政府會推出不少於25万間的公屋出售給公屋的租戶，但到目前的位置只是推出了18.4万間，承諾還未兌現。我們很希望政府能夠兌現承諾，在公屋的供應量逐步回升的情況之下，恢復租置的計劃，回應公屋居民的置業訴求。好了，今集公屋冷知識講到這麼多先，拜拜。